小音了，陪伴之旅才82吗？太难了。我陪伴之旅才过了82，如果有粉丝团的哥哥姐姐，你给我送个陪伴之旅，就点开左上角小黄心，点开左上角小黄心，你帮主播来送一个陪伴之旅过国任务，对不对？吃啥找啥，咱就往这一溜达，大哥大姐们。哎呀妈呀！感谢大哥送的这是啥呀？珍藏秋意，哎呀，谢谢，谢谢大哥，破费了。这不都秋天的礼物吗？这不都开始了吗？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。我现在是亮了9个展览馆，这多少也有好处，天天锻炼好。我跟你说，我最简单的，哎，感谢我远方的梦送的闪耀。谢谢远方的梦，88%了，感谢远方的梦，不客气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啊，感谢远方的梦，哎，这不好起来了吗？88差12%了，我就差12%了，我这闪耀啊太难了，我就之前我跟你们说说实话，2年前没来直播的时候。你让我走6楼，我步行6楼，我中间我得歇一气儿，因为我胖啊。2年前我没来直播的时候是245斤，245斤，然后我就是上楼梯我都费劲，这地儿好啊，来了就叫宝贝儿，明天还来，欢迎你，是不是？别告诉我是我早晨碰的那个早晨碰的那两个小两口啊。后来就是直播了1个月的之后啊，我一开始来我走不动，一开始来我真走不动。哎呀妈，欢迎啊！咱们点关注，咱们点个赞啊！刷到你了，那可不是缘分吧？咱们点个关注吧，都给主播先留个关注，想来找事的朋友咱都留个关注啊。那后来我不就是天天走了1个月之后，一开始我刚来直播的时候我真走不动，说实话，走了1个月之后吧，瘦点了。我上楼梯就不那么费劲了。我现在原来我扛一袋白面，50斤白面，我现在我能从我停车那个地方到我们院里步行得走10分钟，我能扛一袋白面，现在直接能扛楼上去6楼，确实好多了。飞机收款1点5元，对不？来吧，大哥大姐们。感冒了，感冒了。不踩雷呀？不是，现在你都带这功能的了吗？这个是巧克力，对不对？来吧，大哥大姐们，巧克力油条吗？对呀，巧克力油条，油炸糕，一个油炸糕分4块。我说现在他这都带这服务的了吗？一个油炸糕都给分4块，那馅儿不都挤出来了？